你不是要做人吗？走啊，快走！你假装被我识破，故意诱我进来，不错。我知道，你比秦烈更冷静。当我发现你打算用大地之力。 并且感觉到浑身寒意的时候，我就知道随时会被你识破。于是，我就说杜少阳是个灵气，故意露出破绽，诱你进来，然后又故意把我留下来聊天，意在拖延。你究竟想做什么？嘘，别着急。 フフフフ。<laughs> <laughs> 成了，成了。你到底要什么？我要让杜少阳觉醒，让他变成灵气归位，这样顾木烈就会醒。你之前不是一直千方百计阻止他觉醒吗？是因为我万料不到，你对秦烈的情谊竟然能让他突破无纯对他施下的禁咒，能让他对你产生男女之情，所以你才要他觉醒，让秦烈变回顾木烈，这样禁咒才会发挥最大的作用。对。 到时，他便不会对你再有一丝的感情。叶星，收手吧。闭嘴！你这样做，那我也会恨你的。你只是我的替身，你没有资格替他。你给我滚！我不许你这么做，我不许你伤害秦燕。宋廷玉。 你所爱之人，永远不会再爱你。 不可以，郭木烈，这一切都是假的，都是叶仙儿制造出来的幻象。郭木<要>烈，你终于回来了。退下。 你知道我有多思念你吗？若你当初听我一眼，不去虚灵之境，你就不会沉睡万年了。我去哪里？关你什么事？你，你来说，这是怎么回事？